后他告诉你 A 向量跟 B 向量，好，不好意思，这我写一下。A 向量是谁？叫做 110。来 ，B 向量叫做011。好，然后他说这三个向量哦，满足一个式子哦 ，A 向量加 B 向量加上 R 倍的 C 向量会等于。不好意思，这个打字哈，这个有时候你知道年纪大了，打字会漏掉一些东西，来会等于0向量，你把不是0哦，是0向量，好，帮我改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啊，这忙中有错哈。那他问你说，那么 R 不可能等于下列哪一个数值？这是文组只考的题目哈。来，这5个选项啊，一是负根号2，来第二个选项哦是0。来，第3个选项是多少？1。第4个选项叫做派。最后一个选项叫做10的几次方？100次方号。好的。那个，我跟你讲，像这个题目啊，这怎么说呢？像有些文组的同学有没有？他看到这个题目，他可能甚至连题目在问什么他都搞不太清楚。那我就跟他说，没有关系啊，这个时候你就把每个选项带进去看看嘛，因为他说不可能，对不对？结果同学经过你的观察发现，请问你觉得哪一个选项是不可能？其实2就很明显不可能，为什么？这一题答案是单选题哦，要选2。像2不可能，这个太明显了，因为你的 R 怎么样？你的 R 如果是0的话，你看带进来这个是谁？这个是0向量。那 A 跟 B 都不是0向量，那 A 加 B 又怎么可能会变成等号右边这个0向量？所以，即便你不知道说其他的选项到底是代表什么含义，就算你完全都不知道哦，就算你完全都不知道说，老师这个派带进去 ，A 向量加 B 向量加上派倍的 C 向量等于0，这背后代表什么意思？就算你不懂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也知道2带进去肯定是不合的，对吧？所以这一题答案是2，对不对？好，来这个2你就可以打勾。可是同学，这是如果你对这东西没有概念哦，你这样做也可以得分。可是我们理组的同学哦，对这种题目要有更深入的了解。来，你旁边哦写一个 key 哈，这个牵涉到一个基底的概念哦，来 basis。这些出大学联考的那些教授，我跟你讲，永远都是同一批人，都在那边排列组合换来换去而已哈。所以他们出的一些概念哈，其实最后出来结果不一样，但是核心概念都相同哈。来，麻烦你写一下，来平面的话，同学，2个向量哦，比如说像我这个，我们讲说像这个黑板有没有？如果我要用2个向量来生成这个黑板上的每一个向量，那么比如说这个 A 向量啊，跟 B 向量，如果要当做我的平面的基底的向量，那你告诉我这2个向量一定要满足什么条件？首先这2个向量一定怎么样？不可以平行。来，好，写上去哦，这2个向量是不平行，而且是什么？是非0向量。好，这个我相信同学懂我的意思嘛？平面上2个向量丢，比如说这个是 A 向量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是 B 向量。那我们用这2个向量的线性组合，平面上的不管什么向量，我用这2个向量去做线性组合，一定可以组合出来，对不对？就像我们之前这个平面的概念大家都很清楚哈，就像我们之前讲的那个斜坐标有没有？我们可以用 R 倍的 A 向量加上 S 倍的 B 向量。同学，你知道，如果 R 跟 S 都是正的，你组合出来的那个向量会落在这4个区块里面的1、2、3、4是哪一块？1嘛，一定会落在这个第1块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的第1象限嘛。那如果这2个都是负的 ，R 跟 S 都是负的，就会落在哪一块？第3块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基底的概念嘛。可是同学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是在空间中呢？而且如果是在空间中，那你要做基底的话，你这个向量应该会有几个？应该会有3个。来，
A 向量、B 向量，还有 C 向量。那当然，你从平面推广到空间的时候，这3个向量肯定怎么样？肯定也不能平行，对不对？而且这3个向量也不可以是零向量。好，但是我跟你讲，空间它的限制又稍微多一点。有没有人知道？来，姚坤，你说怎么样？这3个向量不能共平面，可以。这3个向量不能共平面，也就是说，这个 C 向量它不能写成 A 向量跟 B 向量的什么东西线性组合，没有错。好，这很有观念。好，来写一下 ，C 向量无法R 倍的 A 向量加 S 倍的 B 向量的这种形态来表示。好，来，同学你先理解一下为什么？就好像说，现在我们身处一个3度空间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的 A 向量是这样 ，B 向量是这样，同学，那你的 C 向量是不是应该长得像这个样子？你听懂我意思吗？对，如果你的 C 向量是这样，你这个 C 向量可以用 A 跟 B 做线性组合出来，那你事实上这3个向量，这个 C 向量等于是没有用的，对不对？这个 C 向量可以用 A 跟 B 去把它造出来，所以事实上你用这2个向量去生成，只能生成一个平面嘛。但是我们是空间啊，空间的话，那么这3个向量除了不平行，而且不可以是零向量之外，像这个 C 向量，它就不能够用 A 跟 B 去做什么？去做线性。这个在数学上有一个专有名词这种情况我们把它称为叫线性独立。来写一下这个叫线性独立，这一种情况。线性独立，好，你要那个 ，OK， 好，讲独立又很敏感要选举。今天礼拜4哇，好刺激哦！这个礼拜我要带进门投票。礼拜，来，怎么样？为什么要带上？你怕被抢走？什么东西？没有，这是装饰而已，怎么又被怕抢了？你在讲什么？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这个题目来 ，A 向量加 B 向量，再加上 R 倍的 C 向量等于0向量。我跟同学分享一下，我看到这个式子的时候，我想到的是什么情况？你知道吗？来，你画一个底线同学，线性独立的另外一个跟它对照的一个情况叫做线性相依。好，不是独立就是相依OK， 那什么叫做线性相依呢？线性相依其实这个概念很简单同学，我现在把 R 倍的 C 向量把它留在左边，我把 A 向量跟 B 向量把它移项，写成负的 A 向量减掉 B 向量。同学，我再把这个 R 把它怎么样除过来，这个 C 向量它就可以写成什么？R 分之负1的 A 向量加上来 R 分之负1的 B 向量。OK， 来，同学，我问你你从这里其实看得出来，这个 C 向量可以写成 A 跟 B 的什么东西？线性组合，对不对？那 C 向量可以写成 A 跟 B 的线性组合，那它们就不叫线性独立，对不对？线性独立是说它们必须是不平行非零向量，而且 C 不能用这2个去表示，这个叫独立。好，3个都是独立的。好，那像这种就不是独立，因为这个 C 向量可以写成 A、B 的线性组合，听懂这个意思吗？那这个 R 当然不能为零，R 为零的话，分母是0。这个选项来第2个，这当然是我们要的答案。那像比如说，来同学，这个是这个派可不可以？可以R 等于派 OK R 等于派可以嘛？代表 C 向量可以写成派分之负1的 A 向量加派分之负1的 B 向量，你懂这个意思吗？对不对？可以所以理组的同学要大概了解到，就是它跟线性组合是有一点关系的。好，我们这个简单谈一下今天还有一张新的子琳帮我发，麻烦你，最近都是辛苦你。
下个礼拜要去日本玩，就陪你们考完学测，我隔天就飞日本。好，不要到是为了陪你们考学测，不然我会更早去，真的。好，陪你们考完学测嘛，等你们考完夜，大家放假，我就日本了，真的。我会买礼物回来给你们的，看有什么吃的你再，到时候再看看咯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我去那个九州福冈，好，我没有去过第一次去那个福冈，我就要去自由行这样，好，去试试看。日本治安应该很好，而且我长这样应该不会有什么事情。治安不错。我们看一下那个范例1哦，来，我们现在看范例1。我们现在把一些弓箭的东西讲完，然后再回来复习一下第一册，然后最后讲一下Lagrange，我们就送同学上战场，好不好？